佛山家具之都的突圍之路，關稅壁壘，地產寒冬與產業升級的博弈。2025年以來，佛山這座 KNG4 被追於6Y4 中國家具之都的工業重鎮，正經歷一場深刻的生存考驗。順德、樂從、龍崗等工廠陣爭憑借完整產業鏈和規模優勢，支撐起全球家具供應鏈的一極。如今，低端製造外移，美國關稅升級與國內房地產持續低迷三重壓力疊加，讓大量中小企業陷入訂單銳減、利潤壓縮的困境。行業人士直言，這不僅是短期衝擊，更是低價值製造業向高附加值轉型的必經陣痛。低端、低利潤商品比高科技產品更容易從中國外移，家具等製造不易自動化，而東南亞周邊國家勞動力成本更低，國家層面正優先發展人工智能、半導體和機器人等前沿技術。中國雖在高科技領域日益主導，但爭驅動國家崛起的低價值製造業正逐漸失去經濟驅動力。在沿海生產玩具、鞋類等廉價商品的工廠鎮，許多春節後返鄉的農民工未再返回，他們要麼被解僱，要麼工作機會難尋。正如當年美國北卡羅來納州 Hickory 工廠的遭遇，佛山製造商如今正嘗試向中高端轉型，聚焦高端家具和定製設計。We have to uplift ourselves。佛山家具出口商 Ken 話說：昔日輝煌，全球供應鏈核心，佛山順德樂從、龍崗為核心，長期是世界家具之都，擁有全球最大家具批發市場，產業鏈高度集聚，3000多家工廠，15萬家工人，年產值超2300億元。2025年數據，軟體家具佔全國近30%，正依賴 Walmart、Home Depot 等美國大賣場巨額訂單，一站式完成從原材料到出口。泛家居產業集群產值已突破1.5萬億元，承載全國家具產能30%以上。順德龍崗、樂從十里家具長廊及南海九江為核心構建全鏈條生態。亞洲國際家具材料交易中心入駐近3000家企業，商鋪出租率長期維持98%以上。危機三重奏，關稅加地產加結構性內捲。美國關稅衝擊波，多年依賴美國大單後，特朗普第一任期關稅已促使買家轉向越南、墨西哥。2025年特朗普重返白宮後，對中國商品實施新關稅，一度短暫超過100%。目前對某些家具徵收25%關稅，廚房櫥櫃、浴室家具等部分品類25%附50%，部分2026年起生效。這進一步加速產業外移。2025年佛山家具出口受壓，前3季度全市家具等支柱產業出口降幅達37.3%，全國家具出口整體下滑。中國對美家具及相關產品出口去年下降18%，今年繼續下滑。特朗普承諾幫助 Bring the Furniture Business Back 至北卡羅來納、南卡羅來納和密歇根等州，並於2025年9月宣布對進口廚房櫥櫃和浴室家具徵收50%關稅，對軟體家具徵收30%關稅，10月1日起生效。美國進口商正為更高成本做準備，部分佛山工廠如 China 提前向美國倉庫大量囤貨以規避關稅，但預計最終將導致美國消費者價格上漲高達10%。國內房地產崩盤，2021年中國房地產從繁榮轉向蕭條，直接抽乾家具內需，家具60%以上依賴新房交付。2025至2026年，房地產低迷持續拖累，新房銷售創15年新低，開發投資下滑，關聯產業家具、陶瓷等佔佛山製造業近60%。2026年一季度佛山 GDP 負增長，工業增加值下滑。順德家具協會人士反映，內銷從5套起批降至單套，客流銳減，低端製造困境與勞動力外流，低附加值家具不易自動化，勞動力成本優勢轉向東南亞。春節後大量農民工未返崗，反映訂單減少與生存壓力。行業同質化嚴重，80平方公里427家沙發廠，價格戰激烈，毛利從25%壓至不足5%。2025年全國家具製造業虧損企業佔比超28%，破產公告超2400條。頭部企業如部分順德工廠面臨資金鏈斷裂，一些佛山工廠主意將生產轉移至東南亞以規避關稅，其他工廠則努力尋找其他地區的新客戶來
彌補美國銷售損失。轉型與自救，向中高端與多元化突圍。Ken Hua 是一位佛山本地家具出口商兼商業顧問，自1990年起便從事家居和家具出口業務，先在工廠工作，後創辦自己的企業。他英語流利，為本地製造商提供出口策略諮詢，並擔任海外銷售中間商，包括在 Wayfair 和 Amazon 上銷售產品。美國銷售增佔其收入約一半，去年因關稅就降約15%，為節省成本。他去年搬進佛山最大家具展中心伊勢行內的一間更小辦公室，通過開拓其他地區業務，他去年維持了收入穩定。圍繞Hua辦公室的伊勢行，如今宛如鬼城，8層樓內大片辦公室和店鋪空置，挑戰不斷加劇。伊朗戰爭拖累中東需求，這一增快速增長的中國家具市場來源，並可能壓制全球經濟，進一步影響全球訂單。在佛山另一工業園經營26年的藏架工廠Julie正努力適應新現實。Walmart Kenji 4是其主要客戶，但在特朗普第一任期關稅後，將訂單轉向東南亞。去年特朗普將鋼鋁關稅提高至50%，包括使用這些金屬的商品，如Julie藏架，徹底抹去剩餘美國銷售。上月特朗普政府將成品關稅調整為25%。Julie推出新型高科技可電子調節藏架，並去年購入自動化切割機提升生產力。目前避免了大範圍裁員，其100多名工人多為40至50歲，在廠工作數十年的老員工。老闆很有同情心。Julie銷售 Nico Look 說，Julie去年在歐洲和中東找到新客戶，但伊朗戰爭讓今年前景充滿不確定性。Look 表示，3月鄰近廣州的家具展買家比往年少，戰爭影響了參展，整個格局正在迅速變化。Look 說很難預測。傳統上，佛山許多家具工廠依賴零售商訂單，如今更多工廠嘗試直接面向終端消費者，以掌控更多交易環節。戶外家具製造商 Siada 在工廠樓上設立工作室，為原創設計產品拍攝照片，並在社交媒體營銷。公司銷售總監 Joe Tan 其父20年前創辦工廠表示，誰知道未來會怎樣？或許我們真的不再在工廠工作，或許中國工廠已經轉移，我們將更多聚焦品牌和設計。製造商也在向中高端邁進。佛山高端家具展中心 Level 盧浮宮近期工作日仍人氣旺盛，國際買家雲集。而隔壁中低端商場 Sunlink Furniture City 銷售人員刷手機，鮮有路人。話這位行業老兵正專注利用社交媒體直接向客戶營銷，並承接利潤更高的定製設計小批量訂單。他相信中國仍將是重要家具製造樞紐。Who can replace China？ 誰能取代中國？部分工廠車間內，工人仍在編織戶外家具，展現韌性與轉型並存的景象。順德家具產業加速擁抱 AI 與跨境電商，部分企業通過海外倉佈局降低關稅影響，對拉美、中東、非洲等新興市場出口顯著增長。2024年順德家具對墨西哥、巴西出口量分別增長116%和70%。2025年一季度佛山家具出口額達45.3億元，同比增長7%。樂從鎮落地智能家居產業項目總投資約6.5億元，賽馬科技、柏沙曼、旭時智能等企業，全市72.8%的虧損工業企業實現至改數轉。維尚等龍頭打造 AI 設計工廠與工業 4.0 智能製造基地。順德家具協會推動反外卷，強調設計與品質競爭。樂從家具城誠信聯盟已有809家商戶加入，基金規模775.5萬元，並啟動家具大道改造升級，融合文化美學與商文旅。龍崗第49屆國際龍家具展覽會2026年3月以全球家具、順德時代為主題，聚焦 AI 智棉等新品。亞洲國際展貿中心6館聯名舉辦。最新數據顯示，2025年前7個月佛山家具出口值達106.4億元，同比增長1.7%，其中對中東出口增長13.6%，東盟增長6.7%。龍崗鎮2024年家具產值已達284.9億元，全產業鏈突破1000億元。2025年順德家具跨境出口增速
領跑，部分企業品牌出海訂單增長62%。海關總署數據顯示，2025年全國家具及其零件出口4559.4億元。廣東對中亞、非洲、中東新興市場進出口增速分別達23.6%、10.7%和8.5%，遠高於整體外貿。然而，轉型陣痛明顯，2025年中國家具出口整體下滑5.2%到5.6%，佛山出口下滑23.1%，中小企業淘汰加速，每10家或有3家面臨倒閉風險。部分企業如崛起科技暫停美國跨境電商定線，轉向歐洲、東南亞、中亞投放。更多工廠考慮在越南、泰國、墨西哥等低關稅地區設產線，以有岸外包模式維持美國市場份額。展望全球供應鏈重塑下的新動能，佛山家具業正從規模取勝轉向價值創造，低端製造外移是必然趨勢，但供應鏈完整性與集群優勢仍在。2026年若地產政策進一步發力，中美貿易環境有所緩和，或智能化、品牌化轉型加速，部分企業有望築底反彈。地方政府工作報告強調，佛山正統籌工業用地，招引高端製造項目，推動至改數轉覆蓋更多規上企業。這不僅是佛山一城的命運，更是中國製造從低價值驅動向高科技加高附加值轉型的生動寫照。在全球關稅壁壘與需求重塑下，佛山家具業正書寫下半場故事，生存即進化。